继续等待，一直观望徘徊，把征途中的星辰大海全都浪费在接受命运的安排。不要试图掩盖你内心的澎湃，每一个记录下的姿态都随着旋律大放异彩。这世间有太多梦想的存在，不一定全部都闪耀精彩。别在意昨天的成功或失败，这一刻就是你的舞台。像这样把手举起来，模仿雨刷的姿态，拍拍手。